以我追梦演艺圈十年的经验告诉你，想演好戏就得真实的体验，才能找到最初的真听真看真感受。走，你自个儿整去吧。啊，你说你要是一姑娘我陪你去就算了，你大老爷们，你神经病吗？我演的好，你不要这个。我的终极目标就是拍一个网络点赞量破百万的视频，值得一试啊。偷偷的拍，就一点，炒作我。来，现场准备，音效、摄影、上。我给你来条牛的。咔咔咔！你说制片人怎么又找你做呢？哎呀，我用这部戏的片酬投资了这部戏，那就是免费呗。我有个绝妙的计划，一个自媒体博主来到惊悚片片场，遇到鬼的故事，还拍呀？是不是想提前杀青？再拍就真杀青了。这位是？